你儿子不要你了，你还留着干什么？你别找你儿子了，把我气的，我差点把那个掌柜的给剁了。后来我没剁，因为你跟我说过，就是再不高兴也不能打人，我记着。爹，我告诉你，后来我到处找你啊，我在梦里面到处找你，就找不到，后来找到一堆坏孩子，一堆年轻孩子，衣服穿得很漂亮，喜欢打人。也不管我是谁，就打我头、打我手、打我脚、打我，还拿刀子戳我的手。哎，怎么受伤的地方跟梦里面一样啊？没关系，儿子没关系，幸亏是做梦跟这个没关系。爹，这不是做梦，这是真的，是我立的歪心想把你甩掉，害您受累受伤，对不起。是不是啊？哦，我知道，你想逗我开心，故意跟我开玩笑是吧？儿子，你对我这么好，怎么可能害我？我一辈子都不相信。对不起，我跟你讲，儿子，后来我一直找你找不到，但是我是很乖的，我真的在梦里面都好乖。我梦到那些坏孩子打我的时候，我就记着你说的话，就是你不希望我打人，你不喜欢我打人。所以我被他们打了，我就不还手，知道？后来他们一刀戳到我的手，把我手戳破了，流血了。我看了血，我害怕，我就一挥手啊，就唰，他们通通都不见了。他们一不见，我又哭了，我又坐在马路上就哭了，我就哭了。爹，对不起，我发誓，不管你以后你的病能不能痊愈，我都不会离开你。干嘛？谁生病了？啊，我有什么病？开玩笑，我哪生病了？你今天一个老虎走过来，我他妈一掌打过去，他就得躺下，我病什么？啊，爹，我肚子饿了，儿子。啊，您饿了？啊，想办法弄一锅面条来让我吃。好，没问题，我待会弄给你吃哈。好，下一大锅面条。好，来你歇会儿。好。哎，找你找半天找不到啊！哎呦，我儿子不要我了。哎呀，好。哎呀，放点白菜啊！好。啊，放点萝卜。啊，多加点盐。下一大锅面条，大锅面条吃了啊。歇会儿。啊。姑姑，进来。哦。姑姑，你衣服呢？他睡着了。谢谢你救了我义父的命。你不是谢过我了吗？我不听你的话，坚持把义父找回来，我以为你会好生气呢。我是很生气，不过救人是另外一回事儿。我可不能眼睁睁的看着你把你义父送上死路。您在画什么？看来咱们3个人得在这里住上一段好长的时间，所以我想帮你义父盖一间小屋。哦，在屋的旁边布上一些机关，以防万一。我这么做你不舒服？你这个人啊，热情如火，但是罔顾现实。我这么做是为了你的安全着想，你知不知道？你要是出了什么岔子，你义父将来怎么办？依靠谁呀？为了你，也为了你义父，你应该听我的话。谢谢姑姑的关爱，一切就依您的意思了。没事了，你回房吧。哦。哎，姑姑，还有事儿吗？这个送给您。我在市集中无意中看到的，我觉得这纱巾蛮别致的，你一定会喜欢，所以我就把它买下来了。今天怎么有心情帮我买东西啊？
这不是今天买的，已经买了好一阵子，只是没有拿出来送给你。为什么？我怕您不高兴了。你送我东西，我怎么会不高兴呢？这一阵子，你好像都在生我的气，我怕我拿出来送给你，你会怀疑我别有用心呢。我生你的气？姑姑，我这个人一高兴起来就长幼不分的，请您多多包涵，别跟我计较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虽然平常蛮轻佻的，可是您在我心目中永远是高高在上的师父。你连我叫我发过誓，要一生一世敬你重你的。你不用再说了，这些我都明白。您不生我的气了？你误会了，我哪有生你的气？我的性情一向如此，你忘了吗？哦，对了，姑姑一向如此，是徒儿糊涂了。那我先回房了。嗯。什么呀？我在帮你盖房子。你是越帮越忙啊！我搬了你又搬走，您站到一边去，那才是帮忙呢。站一边去就可以帮忙了。没错，帮了大忙，是不是啊？我说你又不是我儿子，又不是我师傅，我为什么要听你的呢？哎，爹，姑姑曾经救过你，他是你的恩人，你要对他客气一点，是不是啊？我说你曾经救过我，为什么我一点都不记得了呢？你要想记起来的话，就到那边去，那花儿会告诉你。花儿会告诉你？对，爹，你到那里去想一想啊。好，花会告诉你。哎，爹，先把稻草还给我。啊，你接着啊。好。站起来！我是你，赵师兄，坐下。彭师弟，站起来！怎么了，叶师兄？山下净水庵的小尼姑，前夜受袭，被一个蒙面人掳走施暴。为了自保清白，他毁了容貌。但是，还是在劫难逃，受尽宁愿。不，你怀疑我是侵犯那个小尼姑的强徒？你我自小一起长大，我们的感情比人家亲兄弟还亲。我是好是坏，你是最清楚的，你还怀疑我啊？是不是赵师兄？我不是怀疑你。那个小尼姑受辱的时候，把她强徒道袍腰间的所挂的一个夹胎玛瑙暗中藏起来。你的夹胎玛瑙呢？我那夹胎玛瑙前一阶段下山的时候丢了。还骗人！这个禽兽！你胸前的伤是怎么来的？啊！
这个禽兽不如的东西，全真教上下都是因为你的恶行抬不起头来。带他去见掌教师伯，走！不走！我冤枉！我冤枉！掌教师伯，弟子是一时贪杯乱性，触犯本教大戒。弟子知道罪恶深重，弟子不敢求您原谅我，只想求您老人家法外开恩，留弟子一命吧。你可知道那个小尼姑，她因为不堪受辱，当晚已经羞愤自尽了吗？你还有什么脸面向我求饶啊？她的容貌不是我毁的，人也不是我杀的，弟子有罪，她也不是死罪啊！胡说！不管怎样，人家的容貌、贞洁和性命都是因你而毁。如果把你留在世上，我全真教上上下下如何立足于天际？师兄，也是兄啊，也是兄啊！我只是酒后糊涂，竟被孙心犯进行淫，我求你救救我吧！你求他留个情面，我不想死，我真的不想死啊！男人皆有魔障，我们入道修炼，就是要为了击除魔障，了脱尘意的。你入全真教有多久了？难道诸位真人经年累月的谆谆教诲，都不能让你气会神奇吗？啊！叶师兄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不该喝那个酒，喝得一塌糊涂，闯下这滔天大祸，我真是罪悔莫及呀！你别拿醉酒来做借口。要是心诚遁道，则寒暑不能侵，鬼神不能口，任何邪念都会耗灭脱顶。分明是心里边早有要挟之念，才会借酒行凶。醒醒！师兄，我不想死啊！师兄，你救救我！你救我！你不是无知孩童了，在你犯戒行淫的时候，难道你不想到每一个人都要为自己的所作所为负担一切吗？你怎么可以让那船长之物主宰你的思想，毁你一生呢？啊！听见没有？马上清醒！走上去，把他抓住！